臣恭请陛下圣安。臣请问，圣公太子为何行这么大礼？臣多日没有见陛下，觉得还是应当正视些。朕还以为你又出了什么纰漏才到这里来的。臣咨询过太医证，听说爹爹的玉体已经好些了。 太子原来跟他问过此事，爹爹的身体臣为人子，当然需要。现在不说这个，叫你来，有事问你。是。侯昭雍家的时候。是。臣想，既然战事失利，也有安平伯的责任，就令户部转到兵部，用以抚恤阵亡的。朕问的不是这个。 还有，朕说话也不要打断。是。朕听说你让陆英上殿辨认军马时，皇子他们一直在闹事，闹到想要到行宫去告你的御状。是。有这么一回事，只是赵雍的家产，像你讲的那样也不对。他们往城走得这么近。 没有暗通款曲，私相授受。说出去，谁相信？陛下圣明。所以抄赵雍家时，找没有找到什么蛛丝马迹？有的。什么？一本记着索贿金额的册页。 这东西为什么没有放进最后的卷宗？拿出来，陛下。东西，臣拿不出来了。拿不出来是什么意思？臣已经烧掉了。 拿他操控臣下，还有这请罪书，你又想收买谁？保护谁？你以为刑部的首领和青睐二师你的父亲，护兵部那些人现在让你捏在手心里吗？臣绝不敢有此念。你请罪，陆英的事，朕就会睁只眼闭只眼，按下不查了吗？ 陆忠诚的事，确实是臣的疏忽，臣不敢推诿。臣今天晚上来就是想请陛下立三思，秉公彻查此案。擅权欺君在先，你还想巧言推诿在后吗？太子，你真的令朕……爹爹不要。 爹爹，不要说出来！臣就是害怕听到，才会这么做的。